如果中间有任何不舒服的，一定要说话，美女。嗯。好吗？痛一下了哈。会疼吗？现在？转的一点一点往外拔了哈。
上面东西的地方。还行，你今天眼睛。你们要看一下眼睛的对比吗？他这个眼，两个眼睛还行。不用看了，不用看了。因为你们之前洗过好几次了，是吧？你自己睁眼看看这个眼睛周围有没有异物感，那个地方。没有。好，那你闭。好痒痒。对，左眼一般都会比右眼要痒一点。稍微煮快点就没那么痒了哈。
你睁眼看看这个眼睛有没有异物感那个地方。好，我们要戴一个眼罩哈。